讲一下什么呢？讲一下这个网上搜索歌曲、搜索音乐。那么咱们一般来讲是用什么方式来搜索呢？有这个百度搜索，对吧？哎，我在这个 mp3.baidu.com 里面，我就可以搜索一些这个音乐，对吧？比如说在这上面，哎，我就直接搜索音乐了，这是百度 mp3， 对吧？那么这在这百度 mp3 里面，我想找一些新歌呢，我可以点击什么新歌 top 100， 是吧？哎，可以看一些新歌，但实际一些老歌是很经典的。哎，经过时间的考验呢，老歌确实值得一听啊，新歌也有一些挺好的啊，仁者见仁嘛，智者见智。那么咱们这回说什么呢？说一下这个酷我音乐盒。什么叫酷我音乐盒啊？啊，酷呢是这个很酷的意思，是吧？我呢就是我，就是你我他的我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让我很酷啊。这个里面呢，咱们会看到它分成上下左右这么很多东西，就最上面四个按钮，正在播放，这个呢就是正在播放的这个东西，然后呢是今日推荐，然后是这个网络曲库，还有一个是这个下载管理。那么正在播放就是当前正在播放的歌曲，你在这一点呢，哎，你可以看到它相应的歌词，对吧？相应的歌词底下这个东西很熟悉，就是一播放器，对吧？哎，在这块你还可以看到这一首歌它所在的专辑啊。我说到这儿说一下专辑这个概念，可能有同学都不知道什么叫专辑。专辑实际就是说啊，原来出歌的时候啊，它是用这个磁带或者用光盘来出的歌。那么它这一个歌手出那么7首歌、8首歌、9首歌、10首歌，它放在一个磁带上或者放在一个光盘上面。那么这一个磁带或者一个光盘呢，就叫它的一个专辑啊。现在可能都用网络推歌了。那么也有这种专辑，你到那个音像店还有专辑。那么这是信息，还有一些照片，哎，你可以选择自己的照片，还有图库 MV 等等。那么这块这个按一下播放，你看，对吧？这个东西很方便，这个东西直接从网上下载出来的。哎，那最右边这个是什么呢？最右边这个东西啊，你可以看到，这个它有这样的一些东西，比如说如燕盘旋而来的思念呀、大海呀、Bad Boy 呀，这些都是歌曲的名字。哎，你可以在这儿新建一个 playlist， 哎，点一下这个，你要保存一个 playlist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建这个选一些 MV 就是 music video， 对吧？啊，就是 MTV 啊，哎，你可以收藏一些 MTV 的列表。实际在最右边这个区域是一个 playlist， 哎。当然你可以保存一些 list， 比如说你挺喜欢张雨生的，哎，你把张雨生很多歌都放进去，哎，就可以。这还有一个叫北京有条秀水街，挺有意思的。那么当然了，咱们可以看一下这个，这是正在播放啊，看一下这个网络曲库。网络曲库里面它在中间这一行啊，在中间这一列，它是在左边啊，先从左边开始说吧。左边最新专辑就是比较新的一些专辑，你看到这个什么群星啊、校园民歌、吉祥三宝，就是翻唱吉祥三宝啊，今日点击最多，本周点击最多等等。哎，榜单家族呢，就是说这个一些风云榜，比如说这个酷我新歌榜、百度新歌榜、非主流什么 DJ 区什么的，一些排行榜。您看一下经典老歌，这排行榜实际是什么意思呢？排行榜的意思呀，就是说，就像那个咱们平常看那个啊，叫什么百事可乐音乐风云榜，百事音乐风云榜第五位，啊，百事风云榜第三位，百度风云榜第二位，第一位啊，这就是有个排名，实际就是有排名。实际现在很多东西也得需要一些媒体来推广，是吧？这块呢，就一些老歌，这些老歌呢，大家因为它经过这个时间这么这个流传下来。实际是非常好听的一些歌，比如说什么呢？比如说这个狼啊，回到拉萨呀，这都是经过时间考验。哎，笑傲红尘，笑傲红尘实际上是这个和笑傲江湖的这个姊妹歌啊。为什么叫姊妹歌呢？双吉他，我选中哪首歌，甭管在哪儿，我选中哪首歌，我就可以听它，对吧？哎，大家注意底下这块呢，就有一个缓冲，是吧？缓冲就是说，就像你听音乐一样。啊，或者看视频一样，啊，这就这首歌了。好，暂停一下。那么好，假如说，哎，我还可以看到它的这个 CD 所在 CD 的封皮等等的。那么我现在可以搜歌了，对吧？
比如说我搜一首歌，搜首哪首歌呢？哎，搜一首《沧海一声笑》，《沧海一声笑》，哎，《沧海一声笑》。好，我当然了。